大家好，我是道树和，继续盘点去年蘑菇季的收获。上次去森林公园意外的自由军大丰收，已经让我们过足了瘾了。本来想着第二天大家都休息一下，毕竟采蘑菇和洗蘑菇都是体力活。结果朋友发来消息说，我们附近的一个森林公园停车场旁边有一大片黑喇叭，这哪里还能坐得住啊？那就赶紧带上工具出发吧，说走就走。路上看到有车停在路旁，就赶紧跟着停下来看看旁边有什么。哎，两个，是牛肝菌小宝宝。哎呀，看呀，牛肝菌有一个，就说明还有很多。到了考验眼神的时候了。故意开那么慢，方便我扫描吗？又一个。你这也是那对。哦，还是嫩的，这肯定好。啊，没话说，一个虫都没有，一个虫都没有，闪闪发白，闪闪发白，极品货色。对，有的时候其实也不一定是眼神好，运气好才是最关键的。对，这边就有黑喇叭，这里就有黑喇叭嘞！哇，这里就有，这，因为这些黑喇叭并不是很大，加上这一片林子比较干燥，所以隐藏的实在是太好了。但是黑喇叭喜欢一片片的长，所以发现了一个以后就会发现一片。哎，有，这个里面也有，哎。哇，怎么感觉到处都是啊？哎，这里还有呢，哎，这里也有黑喇叭，哇塞，这里还很多哎，这里又是一波，怎么办？居然开始喊怎么办了？跟管状自由菌相比，黑喇叭的产量还是很小的。以前要是谁采到很多黑喇叭，恨不得都能上新闻了。但是这几年黑喇叭突然多了起来，就算新手去林子，也容易歪打正着采到很多。黑喇叭采起来也非常有满足感，因为它相对比较轻薄，含水力比较小，有时候看着一小片，采出来就能有一大堆，而且装在筐子里一下子就满了。就在我们路边处理蘑菇的时候，路过了不知道多少辆车，有的直接停下来看我们在干嘛。所以这一片黑喇叭应该已经算是暴露了，明年就看谁来的最巧了。采完了这一片，尼莫爸爸又在马路对面发现了好多黑喇叭，这里也有黑喇叭。等会我先拍哪个？这种环境下，真的是你不走近了，趴在地上看是根本发现不了的。哦，挺多的啊！你终于看到黑喇叭了，我的天哪！那都来不及采了，兵分两路。哇，不仔细看，哎呦，这里有好多黑喇叭。好，我不知道要去哪一边好了。哇，看，哇塞，果然，哇塞，哇，来吧，采吧。挺多的，就是看不见。哦，这里面还有挺多，蛮好的，直接变成蘑菇干了。没想到还有这么一天，采黑喇叭都能这么凡尔赛。哎呦！我的妈呀，真的是，这个太考验眼神了，看。这一片黑喇叭的范围已经突破了我的记录了，期待明年的秋天，哦不对，期待今年的秋天天气合适，森林里不要那么干燥，那这一片的产量简直想想都要笑了。哇塞，你们看这里又有，哇，我们离那个目的地还有10米的距离。那停车场就在前面呀！终于到达目的地了，已经有一大袋子了。按照朋友标记的地点走，黑喇叭已经一个都找不到了。看来他采的还是很干净的。但森林公园怎么能让你白来呢？沿着小路的牛肝菌真是一个接一个呀，而且一个个的质量都很好。行，这个牛肝菌，这个我来。哦，哎呀，里面是空的。哎呦，这个虫好的不得了呀！哎呀，那下面那个根要不要给它挖出来？这个好，来。好了，哇！哎呦，不是看到，这个是那个红盖的。哎呦，你们快来，妈妈找到2个，慢点，哎呦，跳高兴，漂不漂亮？漂亮。看又一个2个，哦，2个，这是刚出来的吗？我刚过去，怎么没看到？哇，硬的不得了！哎呀，这个，哇塞，歪语了，灵了呀，你崽子！里面有，哎呀，里面好漂亮！你看这里有一个，看
哇塞，这两个好漂亮！我的天哪，你们给你，哎，对对对，那个也是，那个也是。哇塞，这里有一群哎！既然这里就有那么多牛肝菌了，那么在另外一个入口肯定也长出牛肝菌了，所以来都来了，顺道就到另外一个入口去看看，这不就又捡了很多个吗？我又找到了一个，哎呦，来不及采了哇！哇，要上车要走了。哦，双胞胎，哎呀，这个好，这么好呀！哎，那里还有一个，哇！这个抠出来的那个，你看这个抠出来这个还多嫩。这下家里真的是蘑菇多的堆都堆不下了。黑喇叭也是第一次有多余的可以烘干带回国。看来我也有今天呀，也有今天黑喇叭采到不想采的时候。收到很多私信问我这么多蘑菇怎么吃得完，会不会浪费？这次的题外话呢，就来回答这个问题。首先，蘑菇其实含水率特别高，基本在95%以上，所以有时候你看着满满一锅蘑菇，炒好了以后就那么一小碗。另外，如果朋友要的话，能送的都送了，送到连朋友都喊不要了，因为在芬兰的蘑菇实在是太多了，喜欢吃蘑菇的就更喜欢采蘑菇了，所以基本上自己采的都够自己吃了，除非实在没空采又喜欢吃蘑菇的朋友，我才能送出去一些。还有就是洗蘑菇其实很费时间，有些朋友可能根本没有空清理，我送了太多的话他也没空洗，然后剩下的我都是洗完以后烘干，装好一盒一盒的蘑菇干，然后以后有机会再送给他们，他们吃起来呢也很方便。实在太多的话我会以很便宜的价格卖一些，主要是因为洗不动了。以前每年我一个人采多余的蘑菇干基本都是带回国送人，自己采的话数量有限，根本不够亲戚朋友分，实在是太受欢迎了，看到大家喜欢我就采得更带劲了。所以去年婆婆来了以后劳动力翻倍，虽然自己消耗的比以前多，但蘑菇干的数量也是破了记录，所以适合做成蘑菇干的蘑菇我就能多采一些，有些蘑菇不适合做成蘑菇干保存，我就不会采很多，比如绵羊菌。很多人说冻起来，但是我有个很不好的习惯，就是冰冻以后的东西就想不起来吃，结果就是冻了很久以后不想吃了就扔了。所以我看到那些说我太自私了，不给别人留的这种评论，我是真的很生气啊。虽然说我的蘑菇基地一般不告诉别人，这一点大家都懂，但是住在附近的朋友我都是带着他们一起去的。但是有一点，我不能把基地告诉太多人，有的人不是住在附近的，其实根本就没有必要大老远非要跑到我这里来采呀。好了，今天的题外话就是给自己辩解了几句，下期再见。